本节目由 White Car 视频原创制作。说到改装汽车，脑洞最大的可能就是外国人了吧，他们什么样的改装方式都敢尝试。最近就有一个外国人将自己的高尔夫折腾成了无轨过山车，这位老外也是舍得把有小钢炮之称的高尔夫用来改造。不得不说，这款车动力确实强劲，可能这位老外已经不满足于这辆车的动力了。他将整台车经过切割，然后又将车头和车尾焊在了一起。看到这里，真为这台车的内饰和座椅感到心疼啊。小伙仿佛很无所谓，这样一台车身尺寸超小的袖珍车就改造成功了。由于强劲的动力和与动力不匹配的车身长度，这台车一起步就是弹射起步，一踩刹车仿佛整台车都要往前翻过去了。小伙对此表示很好玩，但我们似乎都小看了男人的玩心。开了几天，这台车已经不能满足小伙的玩心了，他又在车两旁焊接了两个超级大的翻滚架。在保证安全的情况下，他开始了他的翻滚之旅。这样爱玩并且脑洞大的人不得不让我们感到佩服啊。如果说我们能将生活中的一些小创意和脑洞大的突发奇想运用到现代科技中，是不是能推动人类科技的进步呢？